让一步是心，退一步是情，谦让是灵魂，忍让是心胸。好多的时候，我们之所以有了进步，就在于我们的谦让；许多的时候，我们处事不惊，就在于我们忍让的心胸。谦让似水，看似无形，却时时占据着有利地形；忍让似草，看似渺小，却处处点缀了大地的风景。盛气凌人不算能人，凌强欺弱不是才能，待人最宜谦逊，处事最宜宽松。谦让忍让是人生的至纯，忍亦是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学会宽容，懂得珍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